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就是《植物大战僵尸》，你们看，这里的植物有椰子大炮，攻击力超强的。还有太阳花，是不是很可爱？还有毛豆射手，还有很大的毛豆射手，有冰炮射手，是不是很冰呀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可怕的大嘴花，是不是很可怕呀？哇，嘴巴张得老大了。还有樱桃炸弹，千万别碰它，会爆炸哟。还有坚果，是不是很小呀？哇，坚果还长着大眼睛呀！对呀。给小朋友们近距离的看一下。看吧。哇。它还有哥哥呢。放下面，哎，好。还有火爆辣椒，它会爆炸的哟。现在我们介绍僵尸。好，我们就手指一下就好了。这个大僵尸叫什么名字呀？它叫牛仔僵尸，是牛仔经理。还是经理呀？因为它前面有一张桌子。哦。他们是士兵，他是强盗僵尸，很可怕哟。他是2个小兵，叫跳栏僵尸。哦。他叫舞王僵尸，叫他一跳舞就能召唤出5个僵尸。哦，这么厉害呀！现在我们开始打吧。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就是《植物大战僵尸》，你们看，这里的植物有椰子大炮，攻击力超强的。还有太阳花，是不是很可爱？还有毛豆射手，还有很大的毛豆射手，有冰炮射手，是不是很冰呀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可怕的大嘴花，是不是很可怕呀？哇，嘴巴张得老大了。还有樱桃炸弹，千万别碰它，会爆炸哟。还有坚果，是不是很小呀？哇，坚果还长着大眼睛呀！对呀。给小朋友们近距离的看一下。看吧。哇。它还有哥哥呢。放下面，哎，好。还有火爆辣椒，它会爆炸的哟。现在我们介绍僵尸。好，我们就手指一下就好了。这个大僵尸叫什么名字呀？它叫牛仔僵尸，是牛仔经理。还是经理呀？因为它前面有一张桌子。哦。他们是士兵，他是强盗僵尸，很可怕哟。他是2个小兵，叫跳栏僵尸。哦。他叫舞王僵尸，叫他一跳舞就能召唤出5个僵尸。哦，这么厉害呀！现在我们开始打吧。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就是《植物大战僵尸》，你们看，
这里的植物有椰子大炮，攻击力超强的，还有太阳花，是不是很可爱？还有毛豆射手，哎，还有很大的毛豆射手，有冰炮射手，是不是很冰呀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可怕的大嘴花，是不是很可怕呀？哇，嘴巴张得老大了。还有樱桃炸弹，千万别碰它，会爆炸哟。还有坚果，是不是很小呀？哇，坚果还长着大眼睛呀！对呀，给小朋友们近距离的看一下。看吧，哇，它还有哥哥呢。放下面，哎，好。还有火爆辣椒，哎，它会爆炸的哟。现在我们介绍僵尸，好，我们就手指一下就好了。这个大僵尸叫什么名字呀？它叫牛仔僵尸，是牛仔经理。还是经理呀？因为它前面有一张桌子。哦，他们是士兵，他是强盗僵尸，很可怕哟。他是两个小兵，叫跳栏僵尸。哦，他叫舞王僵尸，叫他一跳舞就能召唤出5个僵尸。哦，这么厉害呀！现在我们开始打吧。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，嗨，小朋友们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就是《植物大战僵尸》，你们看，这里的植物有椰子大炮，攻击力超强的。还有太阳花，是不是很可爱？还有毛豆射手，哎，还有很大的毛豆射手，有冰炮射手，是不是很冰呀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可怕的大嘴花，是不是很可怕呀？哇，嘴巴张得老大了。还有樱桃炸弹，千万别碰它，会爆炸哟。还有坚果，是不是很小呀？哇，坚果还长着大眼睛呀！对呀，给小朋友们近距离的看一下。看吧，哇，它还有哥哥呢。放下面，哎，好。还有火爆辣椒，哎，它会爆炸的哟。现在我们介绍僵尸，好，我们就手指一下就好了。这个大僵尸叫什么名字呀？它叫牛仔僵尸，是牛仔经理。还是经理呀？因为它前面有一张桌子。哦，他们是士兵，他是强盗僵尸，很可怕哟。他是两个小兵，叫跳栏僵尸。哦，他叫舞王僵尸，叫他一跳舞就能召唤出5个僵尸。哦，这么厉害呀！现在我们开始打吧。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，嗨，小朋友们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就是《植物大战僵尸》，你们看，这里的植物有椰子大炮，攻击力超强的。还有太阳花，是不是很可爱？
还有毛豆射手，哎，还有很大的毛豆射手，有冰炮射手，是不是很冰呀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可怕的大嘴花，是不是很可怕呀？哇，嘴巴张得老大了。还有樱桃炸弹，千万别碰它，会爆炸哟。还有坚果，是不是很小呀？哇，坚果还长着大眼睛呀！对呀，给小朋友们近距离的看一下。看吧，哇，它还有哥哥呢。放下面，哎，好。还有火爆辣椒，哎，它会爆炸的哟。现在我们介绍僵尸，好，我们就手指一下就好了。这个大僵尸叫什么名字呀？它叫牛仔僵尸，是牛仔经理。还是经理呀？因为它前面有一张桌子。哦，他们是士兵，他是强盗僵尸，很可怕哟。他是两个小兵，叫跳栏僵尸。哦，他叫舞王僵尸，叫他一跳舞就能召唤出5个僵尸。哦，这么厉害呀！现在我们开始打吧。